熊猫天天讲故事，听故事，长知识。我是你的好朋友熊猫贝贝。今天贝贝继续给你讲一个成语故事，叫做出人头地。小朋友要仔细听啦。北宋时期，有一位著名的文学家、史学家，叫欧阳修。在欧阳修很小的时候，他的父亲就去世了。因为家里贫穷，买不起纸笔，欧阳修的母亲便以底草在泥地上写画画，教欧阳修识字。欧阳修10岁的时候，经常到附近藏书很多的人家去借书读。一次，他在一家姓李的人家借书时，从那家一个废纸篓里发现一本旧书。他翻了一下，原来是唐代的文学家韩愈的文集，就向主人要了来，带回家仔仔细细阅读。欧阳修觉得韩愈的散文文笔流畅，说理透彻，跟社会上流行的讲求华丽、内容空洞的文章完全不一样。于是他认真琢磨，学习韩愈的文风。到了20多岁的时候，欧阳修在文学上的名声已经很大了。他的官职不高，但是十分关心朝政，也敢于说真话。当范仲淹得罪吕夷简，要被皇帝贬谪到南方去的时候，许多大臣都十分同情范仲淹，只有谏官高诺纳认为范仲淹应该被贬。欧阳修十分气愤，写信责备高诺纳不知人间羞耻。为了这件事，他也受到牵连，被降职到外地，过了4年才回到京城。后来欧阳修为了支持范仲淹新政，又出来说话，这使朝廷一些权贵大为恼火，他们捕风捉影，污蔑欧阳修一些罪名。于是欧阳修又被贬到滁州，他写的著名散文《醉翁亭记》便是这时所作。10年后，宋仁宗才想起来欧阳修的文采，便把他调回京城，担任翰林学士。欧阳修趁此机会积极倡导改革文风。有一年，京城举行进士考试，朝廷派他担任主考官。他认为这正是选拔人才、改革文风的好机会。在阅卷的时候，发现华而不实的文章一概不录取。那些落选者对欧阳修十分不满，他们将欧阳修拦住，吵吵嚷嚷地辱骂他，直到巡逻的士兵过来，才把这批人赶跑。但也正是在这次考试中，后来的大文豪苏轼崭露头角。在阅卷时，欧阳修被其中一篇文章的文采深深吸引，认为应该放在第1名。他便把文章传给同僚观看，大家都赞赏不已。不过欧阳修觉得这份试卷很像是他的朋友曾巩的，为了避嫌，就把他定为了第2名。放榜后，按礼节考中的学生要去拜谢主考官，不想以第2名身份来的不是曾巩，而是年轻的学子苏轼。欧阳修才知道闹了误会。欧阳修很欣赏苏轼，他给朋友写信时说：“吾当避此人出一头地。”大意是，像苏轼这样出众的人才确实难得，我真应该让他高出一头呢。欧阳修这番话一传出去，一些读书人听了都不服气。京城里这样多的人才，难道比不上一个初出茅庐的小子？后来大家读到苏轼才气横溢的诗歌和文章，才不得不服输。后来人们把欧阳修和曾巩、王安石、苏洵和他的儿子苏轼、苏辙和唐代的韩愈、柳宗元合起来，
称为唐宋八大家。出人头地这句成语就是出自欧阳修的武当必此人出一头地而来，原意是让这个人高出一头，现在用来指高人一等，形容德才超众或成就突出。好了，小朋友，出人头地的故事讲完了。小朋友学会这个成语了吗？好了，小朋友，本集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让我们一起休息一下。只要说出通关口令“小度小度”，下一集我们就能马上去认识新朋友了。